虎扑12月23日讯，据北京青年报记者肖楠微博消息，上海上港不会引进特谢拉。肖楠写道，特谢拉规划，反正上港不引进啦。据北京青年报报道，鉴于中国足协刚刚推出全新俱乐部限投职业球员限薪规定，上港俱乐部将严格执行中国足协限投限薪新规，因此将不会引进特谢拉。此前，据记者裴丽微博消息，国足主帅李铁特别希望特谢拉能完成规划加入国足，为了全力支持国足，足协主席陈戌源想让自己更熟悉的上港朱前来完成球员规划工作。另据记者原野报道，特谢拉的入籍想签4年合同，总费用包括工资、签约费需要8000万欧元。